今天七刀给大家带来一台福特最奢华、力气最大的量产皮卡 F450。这个车主同时也是 F150 猛禽的车主。福特的皮卡从 F150 到 F450 都是量产皮卡 ，F550 以上都属于定制车型，一般只销售底盘，所以福特量产皮卡中工作性能最强的就非它莫属了。比猛禽还要豪华的内饰，6.7升涡轮增压发动机，出厂475匹马力，最大可拖拽12吨的鹅颈式拖车，而且可以把七刀的猛禽驮着跑都没有一点问题。硕大的双后轮真的让人一眼就能认出来，这台车的确是为工作而生。七刀也想搞一台，这也算是福特最贵的量产皮卡了，售价约为10万美元。最后呢，留给你们一个小问题，你们认为后双排轮的车在雪地性能会不会更好呢？